共有11人确诊。然后另外382是2月16日到3月29日一案，378这2位是夫妻，那一同到印尼探亲，那返国后进行居家检疫。是因为妻子确诊，改为居住者变成居家隔离。那按382返国至今都没有症状，但是他因为是密切的接触者，所以4月7号卫生单位安排接触者采检，那确诊。那另外整个国内我们到今天我们有382人确诊，那91人解隔离，那有1人死